你知道嗎？最近爆出來一個勁爆消息，愛馬仕家族的繼承人82歲的尼古拉斯·普埃奇曾經手握600萬股愛馬仕股票，價值150億美元，現在卻落魄到只能坐廉價航空的經濟艙中間座位。這事兒聽着像電影情節，但偏偏是真的。事情得從1989年說起。那年，普埃奇通過親戚介紹認識了一個叫埃里克·弗雷蒙德的瑞士私人銀行家。弗雷蒙德這人挺有意思，他是通過婚姻關係進入日內瓦上流社會的，岳父就是那家私人銀行的合夥人。而普埃奇呢，雖然生在豪門，但性格內向孤僻，喜歡在山裡養馬過日子，基本就靠着愛馬仕股份的分紅過活。你想想，一個外向、善於社交的財富經理，遇上一個不太擅長打理事務的富豪，這組合本身就挺危險。到1997年，弗雷蒙德已經不只是理財顧問了，他變成了普埃奇生活裡的全能管家，安排旅行、管理房產、支付賬單，甚至能自由出入普埃奇在瑞士和西班牙的住所。用網友的話說，這關係已經到了生活伴侶的地步。關鍵的轉折點發生在2000年前後，弗雷蒙德建議普埃奇把手裡的愛馬仕股份從法國轉到瑞士，轉成所謂的無記名股票。這玩意兒是什麼呢？簡單說就是誰拿着紙質股票憑證，誰就是股東，不需要在任何地方登記名字。你可以理解成一張超級值錢的現金支票，丟了就徹底完蛋，沒法掛失。無記名股票這東西在歐洲一些地方曾經挺流行，主要是為了隱私和避稅。但問題就在這兒，它的隱蔽性太強了，轉讓起來只要交付實物就行，完全沒有追蹤記錄。瑞士直到2019年才禁止這種股票，但那時候普埃奇的錢早就被掏空了。更致命的是，普埃奇還簽了一份全面委託協議，給了弗雷蒙德自由管理甚至處置所有資產的權限。從2008年開始，弗雷蒙德就開始分批出售這些股票。最狠的是，當時正值 LVMH 集团想收購愛馬仕，弗雷蒙德把普埃奇90%的股份都賣給了 LVMH。均價每股86歐元。你猜現在愛馬仕股價多少？2129歐元一股，翻了25倍。如果這些股份留到現在，那可是天文數字。這20多年裡，弗雷蒙德一直在給普埃奇看假賬、偽造文件，說股份還在分紅穩定，甚至還在增值。他還逐漸把普埃奇孤立起來，代拆信件，切斷他和家族其他成員的聯繫，要求他出行都得報備。普埃奇就這麼被蒙在鼓裡，以為自己還是歐洲最富有的人之一。騙局的敗露倒是挺戲劇性的。2022年，普埃奇想給自己的摩洛哥園丁轉100萬歐元當零花錢。對，你沒聽錯，他後來還想收養這個園丁做繼承人，這又是另一個離奇的故事了。結果園丁的妻子直接告訴他，1分錢都沒收到。普埃奇這才開始對賬，一查不得了，600萬股全沒了，賬上只剩60萬歐元現金。更離譜的是，弗雷蒙德居然還曾試圖以普埃奇的名義向卡塔爾資本出售那些早就不存在的股份，最後因為交割不了，引發了13億美元的違約金訴訟。2023年，普埃奇一口氣對弗雷蒙德提起3項訴訟。瑞士日內瓦法院倒是先駁回了，說沒發現不當行為的證據，認為普埃奇是故意把權力委託給弗雷蒙德的。但法國那邊不一樣，巴黎的預審法官直接對弗雷蒙德提起了偽造文件、使用偽造文件和嚴重背信的初步指控。2024年7月7日，弗雷蒙德作為瑞士公民，本來沒有強制出庭的義務，但他還是去了巴黎接受問詢。他組建了一個豪華律師團，包括前外交官和知名戰略專家。3天後，法官要求他繳納數百萬歐元保釋金，並禁止他接觸包括普埃奇在內的許多人。然後事情來了個急轉彎。2周後，7月23日，67歲的弗雷蒙德在瑞士的薩嫩騎着自行車出門，去了鐵路旁的露營地。不久後，一列火車呼嘯而過，他被撞身亡。當地警方判定為自殺，但很多細節讓人生疑。據說他平時滴酒不沾，警方卻說是飲酒失足。他墜亡前見過神秘的東歐男子，電腦硬盤還被人為銷毀。是畏罪自殺還是被滅口？這成了懸案。諷刺的是，普埃奇在弗雷蒙德死後還向他的家人表達了慰問，說他們共事25年，彼此信任，
直到因為股票失蹤的極其嚴重的事件而關係破裂，真相仍有待查明。從專機到聯航，從掌握150億美元到變賣房產為生，這落差實在太大。現在那些錢經過百慕大、開曼群島多次轉手，早就混入全球金融市場了。瑞士檢察官說，追蹤難度堪比太平洋撈針。普埃奇目前還在獲得家族部分成員的經濟援助，申請變賣價值120萬美元的房地產股份，否則就真的一無所有了。咱們來聊聊這事兒背後的問題。首先是無記名股票這個工具。它設計初衷可能是為了便利和隱私，但在反洗錢、反恐怖融資的今天，這東西就是個巨大的漏洞。持有者的匿名性太強，一旦被有心人利用，就是一場災難。好在現在很多國家都在逐步取締這種股票了。其次是全權委託的風險，普埃奇給弗雷蒙德的權限太大了，幾乎是無限制的。這在財富管理裡是個大忌。再信任的人，核心資產也得保持透明監控，建立多重風控機制。一個人掌握一切，就等於把所有雞蛋放在一個籃子裡。還有個更深層的問題，就是信任和制度之間的平衡。普埃奇因為性格孤僻，過度依賴弗雷蒙德，逐漸與家族、律師、朋友隔絕。弗雷蒙德通過專業權威建立心理優勢，用隱私保護掩蓋監督漏洞，再用關係綁定延緩反應時間。這種關係性洗腦讓普埃奇完全失去了對自己財產的掌控。有意思的是，弗雷蒙德其實早有前科。上世紀80年代，他就因為挪用客戶資金被銀行內部調查，發現了130萬瑞士法郎的資金缺口，但因為岳父的干預不了了之。後來他還被法國女演員首位邦女郎烏爾蘇拉·安德斯指控詐騙，被芭蕾舞演員起訴違反信託義務。可這些劣跡並沒有阻止他繼續在上流社會行騙。這案子還牽扯到一段商業史。2001年到2013年間 ，LVMH 集團想收購愛馬仕，持股比例一度升到23%以上。弗雷蒙德在其中扮演了重要角色，幫助 LVMH 直接收購愛馬仕股份。最後 ，LVMH 被法國金融監管機構判定未依法披露持股行為，被勒令分配股份並支付數億歐元罰款，這場商戰才算落幕。但普埃奇的股份早就在這個過程中被賤賣了。這個故事給所有人的警示是什麼？不管你有多少錢，財富管理的核心原則都不能違背。第一，分散風險，別把決策權集中在一個人手裡。第二，定期審計核心資產必須有透明的監控機制。第三，保持社交網絡，別讓自己被孤立。普埃奇的悲劇就在於這3點他全都沒做到。還有一點值得思考的是，為什麼弗雷蒙德能得手這麼久？除了技術手段，更多的是對人性的精準把握。他知道孤獨的年長富豪最需要的不是收益，而是安全感和陪伴。他先通過細膩的照顧贏得情感依附，再以高度保密構築信任壁壘，最後通過法律授權鎖死監管路徑。這是一套完整的心理操控體系。說到底，這不只是一個財富管理的案例，更是關於信任邊界的深刻教訓。再多的財富也抵不過一次錯付的信任，而那些看似貼心的照顧、無微不至的服務，背後可能藏着巨大的陷阱。當有人對你好到不正常的程度，你就得警惕了。現在普埃奇已經82歲了，剩下的時間恐怕都要在追債和訴訟中度過。那些經過離岸賬戶多次轉手的錢，大概率是追不回来了。而弗雷蒙德的離奇死亡到底是畏罪自殺還是被滅口，恐怕永遠都是個謎。這個故事最諷刺的地方在哪兒？愛馬仕的鉑金包全球都在排隊搶購，一包難求，象徵着極致的奢華。而他的繼承人卻連基本的財務安全都沒能保障。財富和智慧從來不是一回事，再顯赫的出身也需要清醒的頭腦和健全的制度來守護。最後說一句，咱們普通人可能沒有150億美元要管理，但這個案子裡的教訓是通用的。不管錢多錢少，都要對核心資產保持警惕，定期檢查，多重驗證。別輕易給任何人全權委託，哪怕那人看起來再值得信任。
畢竟普埃奇和弗雷蒙德的關係維持了25年，最後還不是翻了船。人性這東西經不起太大的考驗，當利益足夠大的時候，再牢固的關係都可能崩塌。這不是說要對所有人疑神疑鬼，而是要建立起合理的制度防線。信任可以有，但盲目的信任，那就是把自己送上砧板。